华晨宇的平凡之路，我曾经跨过山和大海，也穿过人山人海。在第十一期的歌手舞台上，华晨宇为大家带来了一首朴树的《平凡之路》。据悉，他在第十七演唱的改编自崔健老师版本的《假行僧》。华晨宇《假行僧》也得到了很多业内人士的认可，包括一些知名导演、知名音乐人及崔健老师贴吧的官方负责人等，都在微博和朋友圈对华晨宇花花改编版的《假行僧》进行了肯定和大力推荐。本期歌手华晨宇演唱的《平凡之路》会是什么样的风格？华晨宇《平凡之路》又会带给大家怎样的听觉体验呢？当然，华晨宇版本的《平凡之路》究竟会拿到怎样的一个名次呢？根据歌手录制的情况路透 TOBE 了解到以下讯息。华晨宇本次在歌手舞台演唱的《平凡之路》在500位大众听审当中获得了相当不错的反响，不愧是被誉为靠一场又一场 live 圈粉的歌手。歌手彩排当日，华晨宇上身穿着深色牛仔衣，整体形象非常帅气，眼神更是非常坚定地出现在了广电 T2 区的演播厅。帅气的华晨宇，具体就如上图所展示的这样啦。那他的这首歌究竟会带给大家什么样的听觉享受呢？是和第九期演唱的《山海》一样蓬勃大气，既保留又突破原曲当中向着希望进军，还是像第十七演唱的《假行僧》一样，将自己的内心情感赋予到歌曲当中，以此让大众在歌声中得到情绪的共鸣。让我们一起来期待华晨宇花花他本周五晚上的精彩表现吧。华晨宇 TOBE 和大家下次见。以上文字皆为 TOBE 原创，抵制抄袭，图片来源网络，侵权联系删除。